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leb。为什么要选择机械表？7个理由告诉您。机械表具有下列的特色：1. 可以长久使用，可成传家宝； 2. 有价值的奢侈品； 3. 衬托个人的品味与身份地位； 4. 随身的艺术品、把玩品； 5. 社会交流里重要的配饰品； 6. 未来增值品； 7. 任何地方都可以佩戴。智慧型手表、石英表、机械表。首先认识一下，机械表的走动是靠发条，所以机械表是不需要电池，而石英表和智慧型手表必须要有电池才能够走。机械表不需要电就会走，它的动力是靠什么呢？它就是靠弹簧的原理，也就是说，将弹簧两边拉开之后，会自动弹回去。机械钟和机械表里面的发条就是长这样子。机械表可以长期使用一辈子，可以世世代代相传。现存的百年老表就是最佳例子。现代科技生产出来的石英表、智慧表，因为内部牵涉到电子零件，所以寿命比较短。全世界最早的机械时钟始于1386年，最早的机械怀表1462年，最早的机械手表1810年。也就是说，机械工艺的时钟从最早的1386年到今天已经走过639年的岁月，实在历史悠久。后来这种机械的发条应用在许多产品上面，如机械闹钟、音乐盒、机械定时器、各机械式玩具。如今时代的进步，这些发条产品在市场上逐渐消失。然后再转，然后再转，好，放开，我们慢慢来看它的原理，你看哦。你看，发条慢慢的放，很不错吧？那很棒的玩具，你看，经过几十年，玩到现在哦。当初在玩这个玩具的那个小孩哦，现在都已经搞不好都当爷爷了哈。发条哦，多转几圈，好，把它放在桌上哦。你看，这娃娃除了会前进。然后呢，它还会转弯，你会发现会转弯有没有？好厉害哦！机械设计竟然会这样子，完全靠发条。机械发条产品唯一能够留下来的，还有未来会继续生产的，就只剩下机械表了。人们常说机械表栩栩如生，如镂空的机型，可以看到手表的摆轮左右摆动，如动物的心脏在动，而且可以听到滴答滴答的声音。石英表和智慧表最多只能外观设计，因为内部的电路板机芯无趣，不会设计给人欣赏。外观设计也没有机械表的丰富工艺艺术之美。而机械表除了外观精美设计之外，如机械表的正面镂空和背面镂空，就是要欣赏手表内部的机芯结构之美。其内部机芯设计非常有趣，也有加工设计给予欣赏及把玩。机械表就是价值品的代名词。机械表永远都是所有手表里最有价值的。高贵知名的品牌或最奢华的腕表都是机械表。也只有在机械表的表面和表壳上，才会有做这些高价值的手工精致雕刻。手戴机械表展现出个人的品味。有时戴机械表是代表一个人的身份地位。机械腕表造型样式多端，在社交上可增进彼此的话题，拉近彼此的互动。机械表它不但可以来掌控时间，它也很适合来当把玩品。机械表是和自己很贴切的一种艺术品，因为它是戴在手上，所以随时可以把玩、分享、他人欣赏。机械表是可以长期使用及存放永久，不像3C 产品寿命短暂，所以日后还有其价值，甚至以后大涨。机械表大多越老越有价值。机械表使用场所不受限，如机械表就是非电子产品，无尘室，不会干扰电子设备。石英表因为是装电池，所以在极低的气温环境下耗电量特别快，如在雪地中。要将石英表或智能表
寄国际包裹，常常因为内有电池而遇到麻烦。无时不刻都陪着你到一辈子的物品，可能只有机械表了。石英表和智能表没有收藏的价值，最后将成为被遗弃的电子垃圾。机械表因为它不需要用电，它可以被使用一辈子以上，所以它很适合来当保温瓶、收藏品、礼品、纪念品，还有传家宝。机械表最后成为传家宝，一代接一代，是最佳传承的风范。就是要机械表。